山田家的气象报告，维京国际股份有限公司出版发行。猫咪洗脸，下雨，天空出现一条清楚的飞机云，下雨，山顶笼罩一团云，下雨，很远的声音也听得很清楚，下雨，鸟飞得很高，好高。晴天，鸟飞得很低，下雨。蚂蚁把洞口堆得高高的，下雨。出现朝霞，下雨。星星亮晶晶的，好像在动，下雨。月亮周围有一层光晕，下雨。燕子飞得很低，下雨。出现晚霞，晴天。蜘蛛网干干的，不会下雨。今天的山田家里是晴天，一不注意就淹大水，哦，来不及了。一大早就开始刮台风，不舒服指数就是五叉。一个小时后变成了多云，电话风暴，隔壁的太太吹起龙卷风，还是晴天最好。啾！中午吃春雨细面，今天的午餐是干冷风特餐。下午有一点阵雨，风和日丽。阿公吃雪麻薯，阿妈吃雪绵冰，瞬间最大风速60公尺。米店老板送货来了，地震了！地气压，地气压，部分地区雪崩，气流渐渐上升，大气状态不稳定。这边可是风平浪静呢、啊，终于打雷了！下午5点，天空出现彩虹。今天不加班。虽然今天发生好多事，而且还起雾了，但是明天仍然会是个晴天吧。以上就是山田家的气象报告。阿公火山屁爆发，灰熊感谢你的观赏，大家再会。